好，如果你的汽车只是不够冷，你想要算是保养或添加冷媒，但你没有要做汽车整个排空的状态。当你把整个冷媒接好之后，再把针放下去，刺破，包含冷媒或直漏机。当你刺破之后，先不要抽上来，刺破下去算是最密合的状态。那当压力上来的时候，我们这管里面，这个管里面，当接上快速接头接上汽车 L 管之后，它里面还是会有一些许的空气。如果你要把空气排得更干净，把这一条管的空气排干净，也是一样，这里刺破咯，好，刺破先不要放上，这边微开一点点，好，这边微转开一点点，它一样会压力从这边把空气卸掉，大概1-2升，你就可以马上锁紧，再把针抽上来，这整个密封状态，开启冷媒 AC 发动机开启。风转到最大，温度转到最低，冷媒就开始灌。刚开始灌的时候，你可以拿着，到最后剩最后，你可以把冷媒做倒立的状态去摇晃，让它全部液体漏出来，这样就完成。要灌下一罐冷媒跟止漏剂要换瓶的时候，记得 LDR 管拆除，从汽车的L 管拆切下来，换完再接上去，再把针抽上来，以此类推。